给家里添置家电的初衷就是为了提高生活质量，所以正在或将被淘汰的家电就不要再跟风购买了，不然买回家也会后悔，不但解决不了实际问题，还会给生活添堵。本期结合网友们的真实反馈，总结出4种正在被淘汰的家电，劝你就别花冤枉钱往家搬了。1. 定频空调。定频空调不要再买了，目前国内已经下市不再生产了，就算还能买到，也都是库存机。虽然定频空调价格更实惠，而且维修成本低，但在使用体验上却差强人意。用过定频空调的人都深有感触，室温不恒定，舒适性太差。比如你设定温度26度，它会在24至28度之间变化，而且压缩机还会反复启停，一会开机，一会停机，噪音大不说，还很折磨人。另外，以前的定频式空调能耗等级普遍都是3、4级的，甚至还有5级的，耗电量大是有目共睹的。网友小猪爱绝绝，当初不懂，买了定频式空调，便宜了几大百，还以为捡了便宜，结果用上才发现是真的糟心。刚开机时你会感觉很冷，然后没一会它就停止吹风，你又会感觉很热，整个房间不是恒温的。当你察觉到很热的时候，它不知道什么时候又开始吹风了，就这么反反复复的折磨你。网友杭州亮哥简直太坑了，房东给我装的5级定频空调，30多度的大热天你根本不敢开，真不夸张的说，开一晚上1天的饭钱就没了。相比之下，变频空调能做到室内恒温，而且噪音小，更节能省电，所以定频式空调被淘汰也在情理之中。2. 制冷冰箱。制冷冰箱堪称冰箱界的老祖宗，曾经也是王者般的存在，但现在的家电市场基本上也是难寻踪影了。究其原因，这种传统制冷方式最大的弊端就是结冰霜，而且随着使用时间越长，结霜情况越发严重，甚至会影响到使用效果。像我家之前的制冷冰箱就是这种情况，冰霜越结越厚，让本就有限的存储空间越发不够用了。而且每次去除冰霜时也是费时费力，还要先把冰箱里的东西搬空，这个过程还容易导致食物腐坏。网友皮猫不在家，大家买冰箱千万不要看见制冷冰箱价格便宜就心动，这种冰箱不管你调哪个档，冰霜都照结不误，手动除霜太麻烦了。网友快乐一家人，听我句劝，除非你是出租房临时过渡用，否则尽量别买制冷冰箱，因为每用一段时间你就得除霜，不然冷冻室的抽屉都会拽不开，而且放东西也会少，没有干区。反观风冷式冰箱，不仅容量大，存储空间更多，而且不会结冰霜，这些实打实的优势也注定了制冷冰箱被市场淘汰的定局。3. 洗烘一体机。所谓的洗烘一体机，就是在滚筒洗衣机上加装了烘干功能，凭借不占空间，一台机器就能实现洗衣加烘干的全过程等优势，一经问世就销售火爆。但反观现在的家电市场，基本上到了无人问津的地位，甚至售价已经跌到不如普通的滚筒洗衣机。之所以沦落到被淘汰的边缘，还是因为自身缺陷太多导致的。比如很多人以为洗多少就能烘多少，而实际上烘干容量只占到洗衣容量的一半，而且你还不能塞得太满。另外大多是冷凝烘干，耗时长不说，衣服干不透，有褶皱也是大家吐槽最多的点。此外，一体机还没有绒毛收集器，时间一长，内部就有异味发霉，影响衣服卫生。网友哆啦 A 梦的太太，别和我犟，洗烘一体机就是不好用，就一个被罩加2个枕套，前后用了3小时，就问你气不气，烘干完的效果还全是褶子，就问你服不服。听句劝，但凡家里有空间的，就去买洗衣机加单独的热泵烘干机。4. 速热式热水器。速热式也叫极热式热水器，可以说是传统热水器升级换代的产品。它既不像储水式电热水器那样占用空间，还能实现燃气热水器秒出热水的功能。对于没开通燃气或者卫生间面积小的家庭，简直就是福音。在前些年销售相当火爆，很多人都跟风购买，但现在为啥买的人越来越少了呢？因为但凡用过的家庭就没有几个不后悔的。比如说对电线电路要求非常高，使用过程频繁跳闸，非常不安全，而且功率还很大，带来的结果就是电费1个月多了好几倍。要说用水体验也是无力吐槽，只能夏天用，因为冬天水量不能开太多，不然就不热。网友不努力的学长，极热式电热水器装了1年了，3个字概括超难用，除了体积小，其余全是缺点。超级耗电，每个月至少80-90度电费起步，一到冬天还根本没法用，那水量必须调到20以下才能感受到水温。
水量还小得可怜，想洗澡想都别想，洗个脸都费劲。说到家庭饮水设备的宠儿，首当其冲的就是管线机。凭借体积小巧、外观时尚以及温度可控、3秒出热水等诸多优势，迅速风靡饮水机市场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管线机自身产品不足之处也逐渐显露，很多人买完就纷纷后悔，对它的诟病也随之而来。本期小东就结合网友们的反馈来分享一下管线机的4大缺陷。在我看来，这也是导致它如今跌下神坛的根本原因。1. 安装复杂，容易翻车。管线机不同于传统饮水机，插上电源就能用，它是需要连接管线才能实现其功能。安装使用不仅需要净水设备专用 PE 圆管，而且还需要装修水电时就提前做预埋，并且还要提前确定位置和电源，才能确保后期安装严丝合缝。很多人对它了解不够，只是盲目跟风，结果导致安装过程频频翻车，又或是没有提前预埋水管，结果只能明装管线，严重影响美观。网友千米有话说，装修的第一个大无语哼。安装管线机的师傅一来就说我家柜子高度不够，只能放不能挂，然后也没和我商量，就直接放在台面上上了螺丝。那我这预埋有啥用？给我柜子挖了这么大的丑洞，真是越看越窝火。网友晨晨小可爱，家人们，管线机安装踩了大坑了，提前预埋的管线还是外露了，隐藏不了，坐在沙发上看很明显。我家预埋的是3分的管，很硬，弯不了。预埋的50管也有点细，插座穿不过去，救救孩子吧。相信大家从上述2位网友的反馈中也不难看出管线机安装的复杂性和不确定性。2. 要搭配净水器使用，为啥管线机要搭配净水器才可以使用呢？原因以下2点。第一，管线机只有加热功能，没有净化功能，如果直接接自来水使用，会有水垢和杂质的沉积，特别是内胆加热的管线机根本没办法清理，会影响管线机使用，也会增加它的故障率。第二，管线机也无过滤功能，自然无法过滤水中的危害物，如化学污染物、余氯以及重金属等，所以水质也不符合指引的标准。综上，这也导致很多人发现，并不是说买个管线机预埋个水电就完事了，还要搭配RO 反渗透净水器才能使用，性价比实属不高，所以自然就放弃了管线饮水机。3. 内部容易污染，不便清洗。管线机内部污染严重，不便于清洗，这也是被大家诟病最多的地方。有网友吐槽，花2000块买回来的管线机，一直以为是没水箱的，用了3个月，发现 TDS 数值很高，就找售后把管线机拆了，才发现是有水箱的，而且内部还特别脏，水色发黄。实话实说，这也是储水式管线机天生的缺陷，不管是水箱还是管道，都无法做到彻底清洗，就导致内部越用越脏，时间一长就会形成一滩污水，不但异味严重，而且特别不卫生。网友安妮大宝贝，谁懂啊？家人们，家里的某大牌管线机和净水器安装使用快1个月了，净水器倒是没啥毛病，但是这个管线机出的各种温度的水都一股子塑料味，真的无力吐槽，太上火了。网友去你的人生，当初安装管线机就是方便省去厨房接水，但这玩意夏天只要几天不用，那个水喝了真想吐，塑料味太严重了。说实话，就一个烧水壶功能花大几千，真的是浪费钱又鸡肋，关键还喝不到好水，劝你大冤种别当。此外，据我了解，很多人不愿意选择管线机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担心存储在管道里的水会被反复加热，形成所谓的千滚水，不利于健康。4. 价格贵，性价比低。虽说管线饮水机有着诸多优点，而且外观时尚，但它的价格也真心不便宜。搜索各大电商平台不难发现，品牌入门级的管线机也要1000元以上，并且还有搭配净水器一起使用，一套安装下来少说也要4、5千块，这也是让普通收入家庭望而却步的根本原因。人们最初购买管线机的目的，无非是为了满足日常饮水需求，但市面上有很多平替管线机的产品同样能做到，比如恒温热水壶、冷热饮水机、茶吧机，价格更实惠不说，也一样能实现保温和加热。所以如果是你会怎么选？答案一目了然。总的来说，这个管线饮水机就是个花钱贵又很鸡肋的产品，大家在吃亏上当以后，最终也回归理性，都纷纷转向性价比更高的其他饮水设备，所以管线机市场销量下滑，不受业主们的待见了，也是必然的结果。在此，小东也奉劝大家，如果打算购买管线机，一定要提前做好功课，能接受上述这些缺点再考虑入手，以免买完就后悔，白花了冤枉钱。
中国家庭都有一日三餐下厨的习惯，厨房烟机选不对，那真的是很糟心。我家之前跟风买的油烟机，没用上3年，各种问题不断，吸力越来越弱，噪音大不说呀，一到饭点还总能闻到邻居家炒菜的油烟味儿。为了解决油烟的困扰，我花了3天时间查询了大量的资料，期间呢也对比了市面上多款热门烟机的型号，终于搞清楚了烟机到底该怎么选。我总结了5条黄金标准，认真听完能让你少踩很多坑。1. 看风量，理论上来讲呢，风量是越大吸力就越好，所以呢咱们买大不买小，这是最基本的选购标准。不过呢需要注意的是目前有2个执行标准，如果您的烟机是新国标，风量至少是大于等于7立方米为合格。如果是旧国标呢，那么建议选择大于等于22立方米以上的，这样即使是爆炒也不用担心跑油烟。2. 看风压，风压的大小它决定了邻居炒菜时油烟会不会倒灌进您家。很多人都搞不懂风压该选多大合适。其实呢，有一个很简单的参考标准，就是用您家小区的总楼层减去您家的楼层，然后根据楼层差进行选择。不过呀，风压也牵扯到了新国标的问题。现在很多品牌呢只标注最大静压，不给风压了。所以呢，如果您家楼层差较大的话，就建议选择静压值在600帕以上的。3. 看自清洁，烟机的自清洁非常重要。如果清洁不到位的话，长期下来油污堆积，影响吸力不说呀，电机负荷增大，噪音呢也会越来越大。现在很多油烟机都打着免拆洗的旗号，实际上呢就是普通的水洗自清洁，光靠水流的方式进行冲洗，效果甚微。到头来呢，您还是要请人上门清洗，一次呢少说300-400块，遇到不规范的还容易拆坏机器。所以呢，不想踩坑的宝子们，建议认准搭载高温蒸汽洗功能的，才能更好的融化油垢。像我家新换的这台美的蒸汽洗 AK5 Pro， 就是因为老烟机堵住了，洗也要钱，干脆换这种蒸汽洗的了。这里呢有一个蒸汽洗的按键，打开之后，它先是110度超高温蒸汽溶解油污，再是超高压持续冲刷，把剥离开的油垢快速带走。而且呢，它采用的还是3D 多孔喷头，特点是高覆盖面无清洁死角，清洁后的效果跟新的一样，能保持油烟机持久大吸力。4. 看智能化功能，拥有智能化程度高的油烟机建议您优选，会大大的提高下厨的体验感。比如常见的烟灶联动、挥手制控，这2大功能就非常的实用。烟灶联动呢，就是打开燃气灶时，油烟机会自动的开启。这项功能呢，对于经常炒菜忘记开油烟机的我来说呢，是相当的友好了。挥手制控呢，是直接挥手就能控制油烟机的开关，也是很实用的。咱们平时洗菜做饭开关油烟机都是无需用手接触的，一顿饭下来，手和烟机都是干干净净的，省去了后期清洁烟机的麻烦。5. 看品牌售后，厨房烟机是耐用品，一用就是10年8年的，品牌售后同样重要。不建议您去选那些不知名的杂牌烟机，低价成本的杂牌烟机基本上是没有售后的，用坏了只能扔掉。所以呢，建议宝子们认准像老板、方太、美的这样的1线品牌，市场占有率高，品质和售后呢更有保障。最后推荐几款大家可以关注的油烟机型号，一是我家这款美的蒸汽洗 AK5 Pro， 顶侧一体形态，嵌入橱柜安装后效果特别好看。参数方面呢，它有23立方米大风量和1000帕的超大静压，平时猛火爆炒也不会跑烟。我家这个开放式的厨房也能轻松的应付。2是方太 F2， 形态都是跨界顶侧一体，比美的 AK5 Pro 多了一个风量，不过没有高温蒸汽洗的功能，颜值质感要好一些，两者的价差在2000左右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预算进行选购。现如今，在家里养花、种草已经不再是中老年人的专属，越来越多的年轻人也喜欢在家中养花、养草、养绿植。毕竟，漂亮的绿植和花卉不仅看起来赏心悦目，让人身心愉悦，同时还能让室内的家居环境变得生机勃勃。但很多人不懂，其实关于养花的位置和环境也是很有讲究的，也就是说，并不是什么地方都适合养花的。比如下面说的这3个地方，劝你宁愿空着也别养，不然很容易导致植物枯萎，甚至还会影响到身心健康。千万别不当回事，如果你家也养了，建议赶快搬走，卫生间里别养。很多人喜欢把花养在卫生间，想着早起洗漱或者上厕所的时候都能看到生机勃勃的植物，心情会变得很好。但其实卫生间里真的不建议养花。咱先抛开什么卫生间属阴，植物也属阴，对家居风水不利，这种很玄学的道理不谈，单单从植物的生长环境上来说，至少有2大弊端。1. 养不活会导致植物枯萎，
但凡有些常识的人都知道，卫生间里阴暗又潮湿，而且通风也很有限。在这种环境下，即便是耐阴的植物，也不利于生长。所以长期把植物养在卫生间里，轻则不开花、不长新叶、生长停滞，严重一点的就是黄叶、落叶、根茎腐烂。就算你夜以继日的悉心照料，最终也难逃枯死的结局。2. 滋生细菌，不利于健康。潮湿阴暗的卫生间加上异味较大，本来就容易滋生细菌。如果再养一些植物的话，相当于给它们提供了滋生和繁衍的温床。最常见的情况就是植物生虫、发霉、滋生细菌。虽然这些病菌看不到，但经常接触很容易感染给人体，导致诱发气管过敏、哮喘病等症状。建议阳光充足且通风良好的环境才利于植物的生长和种植，比如家里的阳台和客厅都是不错的选择。卫生间真的不适合，养不活是其次，关键还会危害家里健康。厨房里别养。如果说把花养在卫生间，想借助植物来净化空气、去除异味，还情有可原。但有些人还喜欢把植物养在厨房里，我是真不能理解。为什么说植物不适合养在厨房里呢？咱们从生长环境和家居布局的角度来说，同样有3大问题是不可避免的。其一，活不好，不利于生长。众所周知，厨房是国人用来烧火做饭的地方，在烹饪的过程中会产生大量的油烟和水蒸气。如果在这个地方摆放植物，时间一长，植物的叶片和枝干上也会避免不了覆盖一层油污，很不利于植物的生长，会导致烂叶、枯萎。其二，浇水、施肥、打理都麻烦。大部分家庭的厨房都很小，操作台空间也很有限，所以很多人只能选择把植物垂吊起来，或者在高处搭层板摆放一些盆栽。但是植物在生长的过程中还需要浇水、施肥、修剪。植物如果摆放在高层，势必会给后期的维护工作带来很大的麻烦。其三，占地方，空间拥挤。厨房自身的空间本来就不大，如果在地上再摆放一些花卉、绿植的话，会让狭小的厨房变得更加拥挤不堪，甚至去做饭的时候都下不去脚。建议综上所述，尽量不要把植物养在厨房，占地方不好打理是一方面，主要厨房油烟大，不利于植物的生长。实在想在厨房里增添一抹绿意来点缀氛围的话，建议选1到2株小型盆栽摆放在厨房的窗台上，适量即可。卧室里别养。不是说绿植、花卉可以净化空气，有改善空气质量的作用，为什么不适合养在卧室里？卧室是用来休息和睡觉的地方，如果摆放植物也会带来一些不好的影响。比如下面这3点，养过的人都会感同身受。第一，不利于健康。居家卧室属于私密空间，相对封闭，绿植虽美，但容易生蚊虫，特别是培植花卉的土壤里会滋生很多看不见的小虫卵，导致病菌的滋生和传播，会危害到咱们的健康。第二，引发过敏反应。有些植物的花粉或香味会引起身体不适，比如带有浓郁香味的花卉，什么郁金香、香水百合、芍药花等等，鲜花虽美，但香味刺鼻，大量吸入体内会导致出现头晕、头痛、恶心、呕吐等症状。另外，对花粉过敏的人群还会出现鼻炎、皮肤瘙痒，甚至出现小红疹等症状，引发身体不适。第三，影响睡眠质量。很多人不知道，有些植物在夜间会释放2氧化碳，吸收氧气。如果在卧室里养太多这种植物，会导致氧气不足，严重影响我们的睡眠质量。建议，虽说绿植和花卉能美化卧室，但对健康不利，所以还是尽量不要养在卧室里。尤其是大型绿植，还会占据日常活动空间。实在想养的话，也要选择少量、适合卧室生长环境，且夜间会释放氧气的小型盆栽，比如说虎尾兰、吊兰、芦荟等，都是不错的选择。总的来说，在家中养花、种草，虽说看似一件小事，但对家居环境和咱们的健康却有着方方面面的影响。换句话说，对于植物的摆放和种植，选择一个光照充足且通风良好的位置，不仅有利于植物的生长，同时也更有利于营造舒适且健康的宜居环境。装修买家电，很多人都信奉一个原则，就是1分钱1分货。确实，如果从专业的角度来说，越贵的家电一般品质越好，功能也越多。但如果从实用性的角度来看，并不是越贵越适合你，有些刚需家电真没必要买贵的。作为过来人，小东给大家整理总结了9种不用买贵的电器，具备基本功能即可，省下的都是真金白银，教会你不花冤枉钱。1. 电视机。现在电视的存在感越来越低，很多年轻人装修干脆选择投影仪来代替电视，很多家庭买电视都充当了客厅的装饰品，你再去花高价买贵的真是没必要。选个尺寸在65寸以上，足够满足日常观看和装饰需求了。
至于画质区别，对于普通人也很难分辨出来。真想提升体验感，不如花个几百块买个回音壁来提高电视的音质。选购建议推荐国产品牌海信或 TCL， 预算4000以内机型，日常使用完全够用。2. 净水机，花大几千买个国外的品牌或是品牌专用滤芯，都是在交智商税。市面上的净水机只有 RO 反渗透可以达到直饮的标准，它的核心就是 RO 膜，价格在1000多、2000以内的就可以，过滤出来的水质和高端的净水机没啥区别。滤芯必须买通用的，不然每年都得花高价换滤芯。选购建议家用净水器，建议2000元以内的，不用考虑什么品牌，认准 RO 反渗透滤芯技术，通量在 2.5 升以上，额定净水量不低于5000升就完全够用。3. 分体空调，现在的分体空调基本都是变频的，功能和制冷效率相差都不大，真没必要买太贵的。特别是立式柜机，溢价都在外观设计上，又是显示屏，又是流线型，本质上其实都没区别。所以买空调最核心的是看能耗，相同匹数、相同能耗的，选价格便宜的那款就可以了。选购建议，空调匹数建议根据房间面积往大半匹买，比如15平左右的小卧室就选大1匹或 1.5 匹，能耗等级认准新一级能效即可。4. 洗衣机，不管是波轮还是滚筒，都没必要买功能复杂、价格那么贵的。比如什么洗烘一体机并没有那么好用，洗烘时间又长，效果又差。还有一些高端洗衣机，什么空气洗、丝绸洗，听起来很高大上的洗涤程序，但高档点的衣服，你基本还是会送到干洗店，所以这些附加功能对你来说也没啥用，不如就选个大容量的基础款，能把衣服洗干净，能脱水就行了。选购建议，不管是选波轮还是滚筒，容量建议8公斤以上，国产3000元以内就完全够用，品牌可以看看小天鹅或者海尔的。5. 扫地机器人，它主要功能就是帮助你简单的清理一下地面灰尘和小垃圾，真别指望它的清洁能力有多强，1500块左右的就完全够用了。这玩意重点要关注一下它的噪音，至于其他清扫功能和避障功能啥的，贵的和便宜的区别并不大。选购建议选购扫地机器人，重要的是吸尘和续航能力，吸力建议至少在1500帕以上的，续航时间越长越好。品牌可以看看科沃斯、云鲸。6. 微波炉，我就想问一句，你家的微波炉除了热剩饭和热牛奶，还用它做过其他事情吗？比如烧烤、做饭之类的。所以别整那些花里胡哨的，功能再多你也用不到，就买个几百块钱的基础款，能热饭菜能解冻就可以了。选购建议选购微波炉，功率选大不选小，功率越大加热速度越快，建议选择800瓦以上的。品牌推荐格兰仕、美的，性价比高。7. 电动晾衣架，这个东西最有用的功能就是照明和升降，千万别选什么快速烘干、消毒除菌的，功能效果微乎其微，价格又贵。我想说，你连自己的本职工作都没做好，还有脸去抢烘干机的饭碗？闭着眼睛选品牌里最便宜的就行了。选购建议，电动晾衣架的核心是电机，建议认准直流电机，噪音小，运行稳定，寿命长。另外，承重能力越大越好，推荐70公斤以上的。品牌可以看看好太太、亮爸。8. 空气净化器，这东西真没一点技术含量，说白了就是一个风机加几层过滤网。它和新风机性质不同，它只是把室内的空气吸进去，过滤效果根本没有商家宣传的那么神奇。你想啊，室内空气再过滤能有多大改善？真有需要的话就买个便宜的，勤换点过滤网，比你买高端款实用多了。选购建议首先选择有主动净化除菌功能的，滤网认准塔式结构，过滤等级越高越好。品牌的话可以看看352、霍尼韦尔。9. 燃气灶，现在的产品越是简单，营销话术越复杂，燃气灶技术含量不高，可别让商家给你忽悠了。咱就在那几个专门做灶具的大品牌里选个大火力的就行了。烟机选个差不多的，排风量和风压足够大的情况下，还要保持低噪音，没点技术啥的真不行。选购建议，烟机和灶具建议选烟机套装更划算，烟机就选大排风量、大风压就对了。燃气灶火力值选择4.5千瓦以上的，热效率不低于 63%， 价格在2000元左右就够用。家用电器的更新速度非常快，对于刚需家庭不要过多追求新款和多功能，认准基础功能即可，毕竟实用有性价比，能满足日常使用需求才是为之买单的关键因素。现如今，在快节奏、高压力的生活之下，能够拥有一个舒适且高质量的睡眠环境，应该是很多人梦寐以求的事情。毕竟，良好的睡眠质量
不仅可以帮助缓解自身的疲劳，更能带来一整天的精气神儿。但是有一说一，影响睡眠的因素除了床的质量以及卧室的整体环境外，其实床的摆放位置也是很有讲究的。关于卧室床的摆放，还流传这样一句俗语：床靠三面墙，家人病殃殃。虽然听上去有些迷信，但却是老一辈的经验教训。下面就带大家了解一下，究竟是哪三面墙不能靠着卧室床，到底有什么讲究？面对着卧室门的墙，为什么不建议卧室门是对着床的呢？咱们先抛开风水和很玄学的道理不谈，就是单从生活习惯上来说，至少有2大弊端，看看我说的对不对。一、缺乏安全感。要知道，卧室房门也是一个房间的出入口，相信没人会喜欢躺在床上的时候，你的视野里有一个随时可能被打开的门吧？会缺乏安全感，对吧？躲着门睡觉，这也是人的基本本能。还有，家人如果进你房间，不管是拿东西还是做别的事情，你都会有一种他冲着你走过来的错觉，肯定会影响睡眠质量。如果遇到不喜欢敲门就直接进门的人，那后果更严重。睡眠被突然打断，惊醒后会让人莫名的精神烦闷，情绪低落，睡眠质量不好，白天做事情也会导致效率下降。2、容易着凉、感冒。开门的时候会带来一股风，这是常识。虽然风势不大，但咱们都知道，人在睡觉的时候是处于一种无防备的状态，这个时候再小的吹风也是非常容易受凉感冒、外邪入侵的。所以说，如果门是正对着你的床头的话，长期睡在这里的人容易头晕头痛，白天精神恍惚，做事情处理问题的时候也容易做出一些糊涂的判断。建议，如果你家卧室比较小，床无论怎么摆放，这个门都是会冲着它一点的话，咱们就尽量让这个门冲着床尾，而不要冲着床头，靠着窗户的墙。现在的住房只要不是地下室，卧室里都会有窗户，窗户不仅仅能够让室内空气流通，还能给房间带来温暖的阳光。那为什么床头不能靠着窗户摆放呢？咱们从房间布局和家装设计角度来说一说。我总结了，至少有3大问题不可避免。其一，如果是床头对着窗户的这种布局，第一个问题就是床头容易跟窗帘打架，这是不可避免的。那如何解决呢？要么就是只能做短款的窗帘，要么就是把窗帘强行塞进床头的那个缝里。但不论采用哪种方式，都不是最佳方案。前者美观度不足，后者会导致窗帘脏兮兮的。其二，光照影响睡眠。窗帘只要有的缝，就避免不了会漏光晃眼，长此以往就会引起神经衰弱等等一系列的健康问题。其三，是最容易被忽略，同时也是最要命的。如果床头太靠近窗户的话，冷空气、沙尘、雨水、噪音等都会第一时间干扰到休息。比如说前一天晚上还很热，咱们开着窗户睡觉，结果第2天夜间突然降温，一下子就会感冒着凉。还有晴天的时候开窗通风，人出门了，结果突然下雨，别人家可能只是窗台旁边湿了，咱们家就是枕头、床单啥的都没法要了。所以说，不管是从家装实用性角度，还是健康睡眠的角度，都不建议床对着窗户。建议，如果说咱们房间布局实在是局促，没办法调整，只能这么摆的话，给你2点小建议。首先，做好遮光，尽量选择透光率低的窗帘。其次，窗户开启扇，尽量选择内开内倒窗，内倒窗防雨水、防沙尘的效果更好。靠近卫生间的墙，为什么也不建议摆放床呢？如果说卧室床太靠近厕所的话，睡眠质量同样会带来一些不好的影响。比如下面这2点，很多人都感同身受。第一，噪音声太大。咱们都知道，卫生间里一般都有密集的下水管道，就算自己不用，也会有较大的水流声。偶尔一次没什么，天天听就是典型的噪音了。再有，如果卫生间隔音太差，半夜冲马桶还会给家人吵醒，搞不好还会吵一架。第二，异味和潮湿。毫无疑问，家里的卫生间不仅环境差，密封性也差，很多户型的卫生间还是暗卫，空气不能流通。所以即使是定期清洁打扫，也避免不了潮湿、异味、细菌等问题。尤其是床头对着厕所，很容易让卫生间的湿气传到床上，长期睡潮湿的床也容易滋生细菌和螨虫，对我们的健康很不利。另外，床太靠近厕所，长期受卫生间异味和浊气的侵蚀，也很容易影响心情，导致身体状态不佳，容易生病。所以作为卧室休息的床，自然要离靠近卫生间一面的墙尽可能的远一些，也能避免各种不必要的麻烦。建议，如果说卧室布局避免不了床头靠着卫生间，那建议尽量做一个床头靠背，比如装饰背景墙或是柜体，这些都是可以解决床靠卫生间的避讳。
如果是床对着卫生间的格局，建议加一堵假墙或是柜子，可以解决厕所门不直对床。综上所述，卧室床的摆放虽然看上去是一件小事，但却对我们的睡眠有着方方面面的影响。换句话说，家装无小事，居家过日子，有一个舒适的环境还是很有必要的。根据家居风水建议，床的摆放相对选择一个干净且阳光充足的位置，更有利于营造一个健康和积极的氛围。